前段时间，韩国前总统朴槿惠被文在寅特赦了，他将于本月31日获得自由。对于朴槿惠被特赦的原因，韩国政府给出的理由是国民和解和健康状况不佳，很有可能文在寅想借助这个机会弥合民众分歧，同时树立自己宽容的形象。然而有这么一群人并不赞同特赦朴槿惠，他们就是416世越号事件的遇难者家属以及为遗属们争取权益的律师团体。在12月17日这一天，他们集结到了青瓦台前的喷泉广场举行抗议。世越号海难是邪教献祭，一直是中文互联网上最广为流传的谣言之一。即便是在事件细节已经基本清晰，大部分疑问能够得到解答的今天，仍有很多人相信邪教祭祀一说的逻辑是在朴槿惠亲信干政事件中的崔顺实的父亲崔泰敏是韩国一邪教的教主，而世越号事件是他们联手策划为教主复活而实施的海祭。这种先射箭再画靶子的阴谋论逻辑很常见，世界上大多数阴谋论都是这么来的。验证一件事情最科学的做法是大胆假设，小心求证。但很多人的问题是假设过于大胆，求证过程呢却太过于漫不经心，以至于得出了匪夷所思的结论。世越号的灾难性后果是船运公司为了赚钱不顾安全，同时韩国政府救援组织不专业，官僚互相推诿责任，这几个因素共同导致的。世越号的船主青海镇海运公司于2012年10月将建于1994年的世越号从日本船主手中购走，此后对船只进行了大幅改造，而这种改造削弱了船只的稳定性，同时其他安全隐患，比如说消防、逃生设备等问题，却因为官僚之间的相互扯皮以及公司对官员的贿赂而涉险过关，使得船只得以带着安全隐患拉客。其实早在416事件之前世越号的前船长申尚秋就指出船只存在问题，并向韩国政府相关部门举报，但结果是申船长被公司辞退，世越号换上了一位返聘的高龄船长，69岁的李俊熙。实际上世越号的船员大多数都是类似的工资低廉的返聘人员，或者是用工成本更低的临时或兼职人员。说的不好听点这船组人员基本上都是老弱病残，而事后也证明了船组人员在处理事故时极其不专业，要为近300人的死亡负主要责任。而船长李俊熙也在2015年因杀人罪被判无期徒刑。此外，韩国政府也有很大的责任，第一时间赶到现场的搜救人员完全没有海难救援的经验，同时现场协调能力极差，迟迟无法有效施救。各路官员从下至上，包括消失7小时的朴槿惠，第一时间想到的都是如何推诿责任，而非努力救援。这也让本有机会得到救援的乘客最终葬身大海。还有一个问题要注意世越号出事的地点，这孟古水道本来就是海况极为复杂的区域，历史上发生过多起船难。世越号在经过此处时，还存在船只货物超载的情况，船只本身就处于不良状态。再加上此前提到的人事因素，必然会有极大概率出现事故。其实关于世越号的调查结果已经很明了了，现在最大的争议点是涉事的韩国官员没有被全面追责，而不是什么邪教不邪教的问题。很多源于阴谋论的无端猜测以及提出的所谓可疑细节，是对海难问题以及搜救问题不了解所导致的。比如说这个所谓的船只上捞出了大量的动物骸骨，有人就开始造谣说是什么活人活猪活鸡被放进去这个献祭了。实际上这个问题早就有解释了，这些鸡和猪的骨头是打捞团队的厨余垃圾，跟事故本身毫无关系。即便如此，网上还是有很多人相信这是献祭更是出现了专业的调查报告无人问津、造谣视频段子四处横行的现状。碍于时间关系这期节目无法囊括所有的事故细节，或者是辟完所有的谣言。如果观众朋友们有兴趣未来呢，我们可以做一期视频来专门聊聊这个事儿。除了世越号事件外，近期呢还有个关于朴槿惠的谣造谣者呢声称这个朴槿惠和文在寅在年轻的时候可能处过男女关系，所以呢文在寅才会突然特赦朴槿惠。造谣者还配上了一张照片称是年轻的朴槿惠和文在寅。不过这谣言实在是太过低级了，那篇照片上的女士是文在寅的妻子金正淑。总之，由于韩国政治的特殊性、官商勾结以及奇奇怪怪的宗教遍地跑的问题，我们经常能在网上看到很多神奇的韩国新闻，
有些呢还是真的，这就给了造谣者发挥的空间。只能说啊，吃瓜需谨慎。